想不到呢，在田代岛呢，见证了我人生的其中一个闯关的时刻。考试也是因为鲁迅先生丢了很多分啊。好嫩，它里面比昨天那个要嫩很多。生活就是走走停停，欢迎回到猫五郎的频道。这次我们来到了猫岛田代岛。今天真的起了一个非常非常的一个大早，7点钟不到呢，然后现在就从酒店出门，买了酒店附近，然后在菜市场对面的一家 Onigiri， 它有很多定休日的一个卖饭团的一个地方，待会试一下好不好吃，感觉上应该也是好吃的。今天呢，因为是去猫岛的缘故，所以呢，我们需要从仙台那边坐到仙台附近的一个城市，叫做石卷市，然后从石卷市那边呢，才能够坐那个轮渡过去猫岛田代岛的。然后呢，早上不是我们买了那个饭团嘛，所以呢，现在到了石卷市这边，看还有一点点时间，走过去那个轮渡码头的时候呢，现在才来吃那个早饭，来尝一下这个饭团，玉子烧的饭团。米饭好好吃哦，它米饭的同样也是非常软，有粘性，是我很喜欢的那种。玉子烧甜甜的，它还在里面夹了一点点的wasabi去提味，好好吃。现在呢，走在了去田代岛的那个轮渡的码头的路上。我们现在身处的这个石卷市呢，它还是挺有特色的一个小城市来的。原来充满了非常多的漫画元素，因为呢，就是在日本非常有名的一个漫画家叫做石之森太郎，然后他的漫画的产量呢是仅次于手冢治虫的，有700多部的漫画。那其中呢，最为著名的就是大家熟知的假面骑士系列。那之所以为什么石卷市这边会有这么多的一些他漫画角色里面的一些元素，因为呢，石之森太郎呢刚好就是宫城县的人，然后在石卷市这边呢是有一个他的一个漫画馆的。那各位呢，如果是他的粉丝或者是一些刚好是动画角色的一些漫画迷的话呢，也可以过来这边呢做一个圣地巡礼，或者是打一下卡。其实我真的想不到这边的港口会是这么现代化，这么漂亮的。就我感觉上那些去猫岛的港口一般都是破破旧旧的。话说每次去猫岛好像都有猫咪庇佑，每次都能够遇到好天气，今天也是这趟行程唯一的大晴天。出猫岛的这个码头，马上有两只在迎接啊。刚刚到过了田代岛，然后呢，这边呢距离那个发出港石卷港那边呢大概是半个小时左右的那个航程嘛，所以呢它的票价相对来说要贵一点点的。然后我想说这边实在是一到步就觉得非常有惊喜啊，马上就可以开撸。我觉得这边呢撸猫的成功率会比其他的猫岛人要高出不少，而且呢这边的猫咪呢我觉得都特别特别的亲人，然后呢会主动的过来给你吸的。
而且田代岛这边呢，各位可以从画面当中这里可以看到，水质不是一般的清澈，而且不是一般的蓝，它也算是我目前为止啊，在日本当中去过的第三个猫岛，第一个是楠木岛，然后第二个是九州那边的向岛，还有呢，现在目前我们宫城县的这个田代岛，田代岛呢是我觉得水质最好，这边最干净，整个渔港都比较美的其中一个，还可以看到水下的那些很多的鱼游来游去，一群一群的，超夸张，生态超好。猫咪的天性在抓那个蜻蜓还是蝴蝶，哎呦，是蚯蚓，天哪，它好像在吃的是一个小蛇之类的东西。田代岛的总面积只有3.14平方公里，常住人口非常少。根据2022年的一次调查，只有54人。田代岛曾经生产丝布，当地居民为了防止老鼠，就饲养起了猫。随着时代变迁，田代岛已经不再生产丝布，但猫咪还是被视为岛上的一份子。官方的宣传也说，这里1/4是人，3/4是猫咪，猫咪绝对是这里的主宰。这有只好小一只，小小只，哇，刚舒服啊，刚舒服啊，哇，咕噜咕噜的，啊，妈咪，刚刚呢路过了这边岛上的一个小卖部，然后是个老奶奶在开的，然后她非常非常有爱心，因为呢岛上面目前是有40-50只的猫咪。在生病的状态，他呢是在店里面呢就帮忙照顾的。这边的老婆婆在养着这些。大家经过他那家店的话，都会。怎么样说呢，就帮他买一点喝的，然后或者说是这种雪糕之类的，尽自己的一份力量，希望能够就是这些的收益可以帮助一下猫咪这样子。过来这边的朋友一定要拿好一些驱蚊的药，你看我的脚蚊子超多，这里而且这里超多蜘蛛网的，到处都是蜘蛛网。本来原计划呢应该是上岛来
在小岛的一个比较高的地方有一个这样的一个食堂，叫做 Shimano Eki， 然后呢这边也是聚集岛上面猫咪最多的地方，因为他们呢也是负责在这边去喂养一些猫咪的。但是很可惜，今天可能因为是周六的关系，所以呢这个食堂呢是休息的状态，但没关系啊，现在呢变成了游客，就人与猫咪与自然一副和谐相处非常乐也融融的画面，还挺享受这样的一个时光的。然后阳光非常好，时间到了，你看这么长的一个竹子，然后呢是可以给他们分发这些猫粮在上面。哇塞，想不到呢在田代岛呢见证了我人生的其中一个很壮观的时刻，就同时有几十只猫咪在这里在你眼前进食，也算是人生其中一个重要时刻。又再一次引起骚动，我都没做绝育过。这边呢是有一个岛上的住宿跟露营的一个地方，跟大家一起去看一下。这边的住宿呢都可以看到大海，而且都是这种超可爱的呆猫咪图案还有造型的一些房子来的。快要结束我们今天在田代岛，也就是在宫城县这边的猫岛的行程。那总结一下，我觉得田代岛是非常非常非常连续三个非常值得来的一个猫岛的地方。对比之下呢，我觉得田代岛呢是让你可以最大限度接触到很多猫的一个地方，因为本来它的数量就非常多，然后呢它的集中度也非常高，不像其他的猫岛呢相对来说猫咪比较分散，很出片，给你呢可以拍到很多就是大量大量的猫咪的照片。而且呢田代岛的猫咪十分的亲近人，你看随便撸都可以，而且呢就是它们天生不怕人，
超级亲近人的，因为这边的岛民呢对于猫咪的态度都非常好，所以呢他们也是对人的态度呢非常的亲近的。那我对比其他的猫岛跟田代岛有些什么不同的地方，田代岛有什么不足的话呢，就是这边的风景呢相对来说会单一一点，比较有日本特色的民居或者神社啊、等等其他的一些可以作为猫咪的一些背景的那种拍摄可能就没有其他的那个岛那么好，那可能就南部岛拍猫咪很出片，就很背景有很多变化的一个猫岛，这边呢可能都是一些树木啊小森林一样的绿色的背景啊，而且呢就是因为海边猫咪的数量也没有太多，所以呢就是拍海跟猫咪的这种的视频的画面或者说是照片的素材呢可能没有另外的两个岛那么多。另外一点呢就是对于吃货们可能就是一个比较灾难级的一个缺点，就是这边呢确实没有什么餐厅或者说是喝东西的地方的咖啡店，这边呢只有两间的食堂，而且呢今天星期六呢两间食堂都没有开的，那只能够是靠岛上为数一两部的自动贩卖机来支撑着肚子饿的情况还有口渴的情况。但是无论如何作为呢就猫奴的朋友或者说喜欢猫的朋友，我觉得一定一定来到日本的话又或者是在日本东部游玩的话要来到宫城县的田代岛去感受一下猫咪给你的热情。哎，猫猫拜拜了，所以善待小动物，小动物是会报恩的。谁也不曾想到传统产业没落，年轻人纷纷外流之后的田代岛还有猫咪们在为它缝缝补补，支撑起了岛上的旅游业，也维系着岛上的生气。接下来带大家去对比两家超人气的高分牛舌店。我觉得呢，这一周呢是非常幸福的一周，因为呢是可以以拍片的理由，就给自己呢每一天都去吃牛舌啊，因为我太喜欢吃牛舌。今天晚上我们又来到了吃仙台的第二家的牛舌，就是这一家。叫做牛舌料理阁，这家店呢在 Tabelog 的评分呢是算是相当高的，应该说是所有的牛舌的料理店里面的排名第一的就是他们这一家的本店。我们今天的定位也只能定到下午五点钟他们开店的第一轮的顾客，然后呢一开店马上就整个场子都坐满了，而且呢这边比昨天那一家呢要人气的很多，因为呢很多日本的当地的朋友呢也在排队等位的，所以可见他的大有气啊，大家很期待试一下。到我最期待的这个试吃的环节啊，我就这么看呢，就觉得他们家的牛舌好像是就是观感上面呢是要好吃一点的，因为呢首先它就是虽然只有四片，我们叫的就最便宜的一个套餐，因为它所有的套餐呢其实它的牛舌的等级的都是一样的，它没有分等级，还有的部分特别特别厚，外表呢是很焦脆的感觉，非常 Q 弹，很有光泽，整个牛舌的颜色非常的好。它确实比昨天那个还好吃，因为首先它是牛舌很嫩，不会是那种很干柴那种，是有它的嚼劲在的，然后很 Q 弹，很多汁，牛舌的味道非常好，它是类似于昨天吃到那个上牛舌的那个等级，比它还要再有多一点点的好吃的感觉，好嫩，它里面比昨天那个要嫩很多。我是没想到呢会被一家牛舌店的苹果汁呢给种草的，它是说它是清真的苹果汁来的，超好喝，我觉得再跟大家试一下这个
牛舌的脚煮，就是炖牛舌吧，应该是这样说。看上去超大一块。嗯，哇，很软烂哦。哦，无论从味道上，还是说整个感觉上，很像在吃炖得很软烂的那种清汤牛筋腩的部分。嗯，烧牛舌完全不是一个感觉。但是我觉得吃惯粤菜的朋友可以省下这些，因为它跟粤菜里面的清汤牛腩是一模，几乎是一模一样的味道来的，也是很好吃哈。好，全部吃完了，就算是5点钟就吃晚饭，就算是我已经非常饱的状态，然后呢全部都清理干净，光盘行动。因为呢实在是太好吃了，我跟朋友们呢一致认为，就是这家店呢是比昨天那一家，据说是创始人的那个品牌呢是要好吃上一倍以上的，因为它确实实在是太嫩了。就想不到原来牛舌呢也是分为脂肪多还有没有什么脂肪的部分，所以呢它脂肪这么多，所以呢一特别是那种很厚的那种牛舌，一咬下去，哇，这太多汁，太好吃了。但缺点就是呢很快就会腻，所以呢就是好吃也有甜蜜的负担的。来吃这个牛舌。今天呢我们来到在仙台这边特别大人气的一家分店，特别多的就是牛舌屋善治郎。中文圈里面好多过来仙台旅游的朋友一定要必吃必排队的一家店，所以呢慕名而来一定要吃一下。比较特别的就是它的套餐里面还可以选沙拉或者说是山药泥，山药泥呢它可以就加在这个饭里面会更加好吃的，牛尾汤必配。它有分那个中牛舌，就牛舌中间那部分，还有脊上牛舌，特别为了能够对比选了最普通的，那然后呢可以横向跟前两天晚上的去对比。它还有比较特别的一种选择呢，就是用了他们家平常不会用的牛舌的部位呢拿来做了一个超特味的套餐，而且呢它有附上两根的这个混合牛舌进去的一个香肠。那我们先来试一下这个牛舌的部分，就这么看还可以，但感觉上就没有第二天晚上那个油光那么丰富啊，而且好像没有那么焦脆。嗯，这一块的滑嫩还可以，但我觉得它呢是稍稍比第二天晚上那个呢没有那么好嚼，它跟第一碗的那个水润的牛舌差不多，而且呢它也是超薄的，吃下去没有那种很丰厚很满足油分很多的那种感觉。我再来试一下这种牛舌，他们说他们家从来不会选用的部位。其实就这么看呢，我觉得就很像那个平常我们在吃烧肉放蹄会有的那种牛舌，薄切牛舌。我反而觉得这个是有惊喜的，这个蛮好吃啊，而且它比普通的烧肉放蹄店的这种薄切的牛舌要好吃，综合口感还有纤维感，或者说是脂肪的感觉、油分的感觉、味道，这个还蛮不错。试一下这个牛舌香肠，就正常香肠的味道。之前呢一直都听说 Ministop 的它的软雪糕非常的有名啊，因为呢在大阪非常的难碰见 Ministop， 竟然在这边我酒店住的附近呢碰上了一家，那当然要试一下它的这个很出名的软雪糕，听说呢很多外地的朋友来到日本一定要吃的其中之一。而且呢它特别棒的，你看这个勺子呢它也是可以吃的。嗯，牛奶味超棒的，超足，性价比超好，200多日元一个哎！上次我们在神户吃的那个，不是要400-500-600吗？用这个做勺子的缺点就是，咬下去的时候总想把这个勺子给咬断。
推荐给大家，来到日本必点。所以呢，我觉得这个勺子超棒的，也是用那种脆皮来做成的，所以呢也不会说你吃完有了一个垃圾，然后呢又不会用木头来做，挺环保的。所以现在我要表演吃勺子哈。仙台呢果然是东北的城市啊，昨天晚上下了一天晚上的雨，然后现在呢也是有一点点的就是湿湿的雨雨粉粉的那个感觉，然后呢突然间就变得呢就是凉爽很多，需要穿上长袖衣服。今天起的比较晚，12点才出门，然后呢我们就过对面的马路那个招式去吃一下。说时迟那时快，就是这么几步路的时间已经到了这个招式。你看仙台招式呢，我觉得是来到仙台这边一定要来的一个地方，因为本来仙台市就没有什么景点可言，所以呢难得有一个比较好逛的地方。仙台招式呢从 JR 仙台站这边过来呢大概就是步行5分钟左右的时间，然后它虽然说是招式啊，其实它不是早市来的，因为呢它是表定时间从早上的8点钟到傍晚的18点呢都会营业的，所以呢大家不用赶早过来，在这边呢可以逛到很多的就是当地的朋友会在这边买的食材，比如说一些蔬果啊、肉类啊、海鲜啊，还有一些可乐饼啊、熟食等等的，在这边还蛮多东西可以逛可以吃的，所以呢可以空腹过来饱餐一顿。然后这边的物价呢还算是比较便宜的，因为呢跟大阪的物价比起来，它的蔬菜跟水果都要便宜上好多。那这边这个招式它形成呢也是有一定的历史的，那据说呢是原本这边呢很多的早市的商贩呢是聚集在仙台的车站那边呢做经营的，那后来呢慢慢就是成行成市，最终呢在1985年的时候呢就是发展成为现在的招式这样的一个模式的。元気ですね。元気よ。バリバリ。试一下这个刚刚买到的这个 edamame 的 croquette， 就是我觉得在仙台这边一个限定的一个口味来的，就是枝豆口味。我不知道为什么仙台这边就是为什么这么多枝豆的这个产品，就是枝豆的可乐饼、枝豆的奶昔，还有枝豆的一些甜品等等的。哇，里面好有那个豆的质感。现在来到了市场上面，还挺有名的一家就是吃海鲜丼的地方，然后呢它叫做早市丼，价钱非常非常有性价比，500円就是大概25块钱人民币吧。在大阪你只能吃一个非常普通的牛肉盖饭，就是小份的，虽然说它不是很大了，也算是应有尽有，款式还蛮不错的。就这么看的话，它肯定是没有金泽我们去吃的那个海鲜丼的质量这么好的。你会看到它很多东西呢，就是比如说这个玉子烧，它会有一点点边角料的地方拼起来，但这个没所谓，它价钱就摆在那里。这个虽然说是早市丼，它是全天候基本上都有供应的，味道还可以。那我觉得它饭太烫了，因为我觉得会把那个海鲜给烫熟。那我还能有什么要求？但不得不说，我觉得它的米饭超好吃，
果然是烫熟了，你看，就是背面的靠近饭那端的吞拿鱼已经有点半熟的状态。如果在大阪、东京那边的一些大城市觉得水果贵的话，那一定要来仙台这边试这边的水果，因为它比大阪那边的便宜上很多。今天呢，我就挑这个比较便宜的这个300円的。嗨，お願いします。嗨，300円。嗨。一般在大阪那边的葡萄呢，大概都是要500多，然后呢600，这个是非常正常的一个价钱的。飓风的话呢，可以去到800-900的价钱，然后香印的话呢，一般就是1000多，有时候呢看过2000的香印啊。所以呢，虽然今天这个不是香印，让我回去试一下那个品质会怎么样。今天买的这个葡萄呢，真的挺好吃的，就是比我想象中要好吃，比大阪其他买的飓风葡萄便宜了一半。我觉得像这样休休闲闲的逛菜市场的感觉的，就真的还蛮好。进入到当地人的厨房，然后去体验当地的生活，就不是纯粹走马观花的旅游。我真的发现呢，就是去猫岛的话呢，可能是会被猫猫眷顾的。因为呢，我发现每一次去猫岛的时候呢，天气都是无比的晴好。比如说是在这趟的我们仙台的旅程当中呢，其实大部分都是阴天，然后下雨的天气。看，昨天去猫岛这么好的天气，今天是这样子的。然后现在呢是最后一天在仙台，我们现在去仙台的东北大学那边去看一下。现在呢，我已经漫步在一座大学的校园里面。这边的大学真的是建筑、绿化都非常美。然后呢，最特别的一点就是他们的大学就是自由进出的，完全不会有什么围墙啊，保安要检查你的身份证或者是学生证这些才能够进入啊，自如进出的一个场所，就像一个公园一样。那我现在身处的这个大学呢，就叫做东北大学。那它的前身呢，是仙台医学院。一讲到这边，是不是会联想到曾经咱们中国也是有一位名人在这边留过学的呢？确实。然后现在呢，我想去看一下他的雕像，一位曾经让我中学时代语文课考试啊、无数的阅读理解。或者说是做题的时候非常觉得痛苦困扰的一个作家。现在我身处的这个位置呢，就是在东北大学这边特别为我们中国文豪鲁迅先生所立的一个鲁迅先生像。不知道对于文科生的你来说，或者说是曾经在中学会不会被鲁迅先生的文章给难倒，或者说是考试也是因为鲁迅先生丢了很多分啊。因为呢，确实来说，作为文科生的我，我是觉得鲁迅先生的文章呢，在那个时候那个年纪的我呢，是有一点晦涩的。他的藤野先生呢，记录的就是他在这边留学的一段经历。在他们东北大学的史料馆呢，也是有鲁迅先生曾经用过的一些文具啊，曾经使用过的一些物品呢，有做展出的。然后还有一个特别保留了鲁迅先生的一个阶梯教室，但是很可惜，参观阶梯教室呢，在每周的星期二跟星期四只限于这两天。当然了，现在呢，也是作为了很多华人来到仙台必定要打卡的一个地方。就还蛮可惜的，就是我身后呢是他们东北大学的一个食堂来的。本来说是想试一下东北大学的食堂，给大家呢就开箱一下学校食堂。因为呢听说这边的食堂呢菜色丰富，然后价钱便宜，然后又好吃，也不失为呢在仙台旅游的时候呢可以过来体验一下的一个很特别的一种的活动啊。但很可惜，它原来呢就是星期六、星期天，然后假日这三种日子呢它都是不开的。所以呢，如果是过来想要体验的朋友，记得要在平日的时候，星期一到星期五啊，而且要撇开就是假日的时候再过来。
好了，这次宫城县仙台五天四夜行程就全部分享完了。下一个影片将带大家去到有2000多年历史、被誉为日本人一生要去一次的伊势神宫进行出役，还会去到松坂市吃一下三大和牛的松坂牛。如果想了解我更多日常的小琐碎，欢迎追踪和关注我的 IG 和小红书。做旅游长视频真的很不容易，喜欢这期影片的朋友记得走之前点赞、转发、留言，这也是我坚持的最大动力。喜欢日本旅游和慢生活的朋友也记得订阅关注我这频道，还要开启小铃铛，有新影片就会及时收到通知。生活就是走走停停，我是马武郎，我们下个影片再见了。